大家好，我是小宇宙，这一次又来介绍这一次的 VVIP， 这一次的网络朋克赛季，我觉得这一次又是刷新了一个，就是 VVIP 最值得推荐购买的一个境界的，因为上一次我非常，应该说我上次最推的就是那个英雄赛季嘛，那这一次为什么我推荐呢？就是因为他这一次送的每一个全部都会发光，而且特效都做得非常好。而且他的衣服没有特别占很多的 VVIP 的那种送礼的空间，就是说通常之前的衣服都会分什么衣服、裤子、鞋子，然后这样就占三个，可是他这次的衣服就是占一个，然后表情啊、头发啊都有送，而且都是会发光的，还有这个道具也有科技时钟，这个东西到时候再来给你们看它的特效吧。然后还有这个家具，它也是蛮多的，我觉得这一次就是每个都给的刚刚好，然后这个是沙坑床，名字蛮特殊的，不知道是翻译的问题还是怎么样。啊，然后就是走一种那种电狱叛客的那种感觉。然后这个朋克灯我也蛮喜欢的，因为我主要就是很喜欢这种发光啊、雷射啊，然后这种，你看它除了家具啊、还有衣服之外，它还连这个贩卖机也有，所以你可以在里面买这种独特的饮料，就是其他地方买不到的。所以我觉得这一次的 VIP 真的是非常值得啦。然后最后再来这个就是会发光的这种网路朋克熊熊，对，整体来说我是觉得是非常特别的。接下来就来把衣服全部穿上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各个体型。我觉得他这一次的衣服真的是非常的帅，而且有做得非常的用心啊。因为你看他的颜色不单一只有一种颜色，他是左边紫色到右边蓝色，然后刚好现在是晚上，所以你看他整体全部都会发光，尤其是那个眼镜真的蛮帅的，衣服也是发一些蓝色的那一种光芒。再来就来介绍一下这次送的机车，这个是速度5，跟英雄赛季的速度是一样。其实我记得他之前好像是6，哎，到底什么时候改成5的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呢，它整个机车都会发光，然后后面有没有？你看那个尾灯，就是那个轮子经过的地方，都会有这种蓝色加一点紫色的光芒。所以它的，而且给你们听一下它的音效。对，它是有特别去设计过的，所以就是跟以往不同的车子的那种声音。然后整体在夜晚，我觉得开起来非常的帅啊。它的大小应该跟那个朋克赛季的那个车子差不多大吧，我觉得是蛮不错的。接下来就来介绍一下这个科技时钟，给你们先听一下这个特效。有没有？我觉得他这次的道具真的是做得非常认真。我当初以为这个东西就只是戴在手上而已，没什么功用。结果它其实是可以用出这种科技感的那种城市的那种投影，我觉得是非常的帅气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去看一下他的家具吧，因为他有道具，也有这个衣服啊，还有什么眼镜啊，所以他的家具大概就只有这一点点。但是我觉得这一些东西就很足够了。首先是这个床。你只要坐上躺上去的时候咧，整个旁边这个地方就会跑出一个那种透明的投影的屏幕，我觉得是非常科技感十足啊。然后咧，它的外面还有这两条雷射发光的这种圈，这种光晕感我觉得还不错啊，因为这就是一种那种科技风。然后这个灯比较可惜啦，它只有一块而已，如果它有多一点的话我蛮喜欢的。然后这一次就来介绍一下这一次的饮料贩卖机，有这两种能量苏打跟那个 DNA 饮料，我们就拿起来看看。它好像是没什么能力，反正就是这种贩卖机就是 VVIP 才有的这种东西，我们就看一下。它拿起来就很大，我觉得它的饮料会不会做太大了。另外一个你看整个也是蛮大的，但是就是一个喝起来也没什么效果，可是你拿在手上就是蛮特别的，就是一个独立的那种啊，说不定未来可能会用到吗？我也不确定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不知道是 bug 还是怎样的，反正它就整个黑掉了，变烧焦的熊了。我把它重拿一次，对，好像就只有靠近了这一次的时候，你就看到它是有这种感觉。可是我一离开，它就出 bug 了。对，这应该要叫官方把它修好一下。那么它的这只熊是蛮帅的，现在就变成一个黑的黑熊了。好啦，大概说的那个这次的家具就是这一些。我觉得以这种历年来的 VVIP 来讲，
我蛮推这一次的，而且是非常的推的，因为我之前我最喜欢的就是英雄赛季嘛。第一就是英雄赛季，他给的东西有整套的衣服，然后呢还有什么车架，而且那个车架也很帅。然后当时送的摩托车也是速度 CP 值很高，速度蛮快的，所以就是很方便。然后整体也是会带一点这种光影的特效，只要会发光，我都觉得值得推荐去买，好不好？而且他这次道具也有互动，所以我觉得这一次。而且它又多了贩卖机，你看，这种那么多独特的东西，你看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晚上会发光，真的是每一个东西都会发光哦。床是要躺上去才会发光。好啦，我觉得这一次真的是非常值得买啦，所以就介绍一下，推荐给各位啦。那么，我是小宇宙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